彰化县政府文化局自即日起至6月26日，在县立美术馆分别展出彰化县美术家接力展第84棒，包括彰化善行车库巡礼、偶桃尔追想曲、郑其文摄影展、墨艺情深2016墨彩画会联展、陈瑞和黄明珠诗书创作展、妙境陈淑庙油画展等展览，欢迎铁道迷及喜好艺术创作的民众踊跃莅临观赏。黑豆仔追想曲 的拍摄动机、是在经过两次偶然的机遇所碰撞出来的结果。一次是在书局里，我看到一本时报出版公司出版的台湾铁道传奇，那这本书勾起了我对学生时期搭乘蒸汽火车通学的记忆。那另外一次是骑着机车经过民生路地下道，望着善行车库的大门，忽然想起彰化市正在争取铁路高架化，内心对于它是我能继续保有动态车库的形态有了极大的危机感，当下就下定决心用照片来保留它。那从今天开始一直到6月26号，这次展出的内容包含我们的美术家接力展的摄影展，那还有我们的诗书画展，还有我们的油画，所以这次大家到美术馆一次可以看到相当多的展览哈。那在一楼的我们的美术家接力展是展出郑其文老师的摄影展，最主要是以我们善行车库让的欧桃灰车哈为主题，那做了相当多的记录跟摄影是相当值得看的。那这个部分也是我们彰化县内非常重要的文化资产。那在三楼展出的是我们墨彩画会的联展，那五楼是我们黄明珠老师跟陈云和老师他们的诗书画联展，那他们把时事跟我们的诗书画结合，那另外还有陈妙淑老师的油画，所以这次大家来到美术馆可以看到不同的展出，可以看到有文化资产的，有现代生活的，还有跟我们艺术结合的，所以再一次邀请所有的观众朋友能够到我们彰化县立美术馆来欣赏这一次的展览。彰化县文化局借由不同的视觉艺术展览呈现蕴含多元的艺术文化内涵，期望与你共同欣赏多元艺术之美，从传统中表现出现代思潮与新的历史意义，并以喜悦的心情邀请喜好艺术创作的民众一同前来县立美术馆感受艺术的真实、纯粹与美好。公益频道许维珍彰化采访报道。